又瞎又瘸又无子，朱祁镇为何还会如此喜爱钱皇后呢？朱祁镇被俘以后，瓦剌利用他要挟明朝，想要让明朝贡献大量的金银和绢帛。钱皇后听说之后，她将自己所有值钱的物品都捐了出来，只希望自己的丈夫能够返回。可是瓦剌人得到钱财之后却出尔反尔，他们并没有放回朱祁镇。钱皇后再也没有任何的办法，只能日夜祈祷上苍，甚至到了近乎疯狂的地步。由于长时间保持固定的跪姿，钱皇后的身体出现了问题，一条腿瘸了，连走路都成问题。再加上悲伤过度，整日以泪洗面，前世的一只眼睛也逐渐失明。朱祁镇被俘第二年，杨善出使瓦剌，在未经朱祁钰同意的情况下，说服瓦剌首领迎回了朱祁镇。朱祁镇回国后，钱皇后在众人的搀扶下去迎接自己的丈夫。当朱祁镇看着远处走来的瘸腿眼瞎的钱皇后时，几乎都不敢确认。他急忙问身边的人：“这是真的皇后吗？”得到肯定答案后，他激动地抱。